是自由的一个的毒药。人高级自由，但是人类这样的自由是一个自杀毁灭性的一个自由。所以我要做我自己，这是我的自由。那我问你，这些的口号真的是来自于你自己吗？不是的，人这个己早就因为罪的缘故被撒旦玷污了，结果的人的意思被撒旦所占有了，人的意思一旦被撒旦占有了，这样你的己你就当成是你自己的那个己，然后呢，借着自由的这个名义，用各种各样的这个犯罪的事情，用这一个己来摧毁你自己，这是非常可怕的。很多人就这样换了性别了，甚至很多小孩子也被换性别了。你无论怎样的换性别，让我告诉你，你还是原来那个上帝所赐给你的那个性别。人政府就是批准许可你换这个性别，很多东西是没有办法能够改变的。你的这个骨骼是男性的那个骨骼，我跟你说，今天很出名，马来西亚一个的变性人钟杰西，你看钟杰西一点都不像个女的，他以前是我一个会友的一个的弟弟，他曾经坐在我的教堂里面，一个小个子一个男孩子，但是他最后变性了。你看中国有一个很出名的变性者叫什么啊？金什么金星啊？像不像男的？像不像男的啊？他的骨骼像不像男的？没有办法改变，虽然已经变性了，但是上帝给这一个男人的躯体，虽然他变性了，他还是原来这个男人的躯体，没有办法，医生没有办法打了针让他的骨骼像个女孩子那样啊，没有办法的。他的声音还是男性的那个声音，所以这是天生上帝所赐的，没有办法改变的。你如果是男的，你不会因为变性你就可以成为女的，你如果是女的，你不会因为身上装上的那个男人的性器官你就变成男人了。很多人换了这个性别之后，过了不久他们都后悔了，有太多太多这样的人了。不是 I want to be myself， 不是的，这已经是被撒旦所玷污的那个思想。你这个己不是你真正的己了，是撒旦在里面的意思在里面掺杂在那个己里面了。这句话就成为你对上帝的那个反抗了，这是很可怕的。我们人不能够随便看待上帝所赐给我们的真正的那一个的身份。你真正的那个自己不是你真正的自己了，你的自己已经跟撒旦结合在一起了。这就是为什么耶稣斥责彼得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你体贴人的意思。人的意思不是自己的意思，而是撒旦的意思。所以呢，你不要听己的意思，你不要这个顺从你内心里面那个己的声音，其实都是来自于这个撒旦的谎言，那都是撒旦欺骗人的话。你不要上当，你不要陷入撒旦那个诡计里面。撒旦是己，人的己之母。 Satan is the mother of yourself. Yourself. 这就是耶稣要我们舍己的原因了。你一个这一个己成为了你不顺服上帝拦阻上帝这个意思的一个反抗的力量。这个内在的己使我们不能够背十字架，这个内在这个己越强大，就使我们不能够跟随耶稣基督了。今天不同的人，我们人里面的己是不一样的，但是呢，每一个人这个己都是
来自于一个源头，这个源头就是来自撒旦。这个己都已经被罪所玷污了，这个己已经背叛上帝的意思了，背叛上帝的意思，这个己不可能荣耀上帝了，背叛上帝的己不会顺服上帝的意思了。己唯一做的就是使你永离，不断的永离上帝的旨意意思。己是要荣耀人自己，己使你爱你自己更多，己所要顺服的是撒旦。你远离上帝的旨意，己就不断在里面越来越大，你己越大，你就更不能够明白上帝的意思。我问你，你里面的己有多大啊？你里面的己有多大？你今天你怎么知道自己里面的己有多大？我问你，你怎么去识别一个在你里面的己有多大呢？这个辨别唯一的方式就是你知道上帝的这个意思了，你是不是愿意顺服上帝的意思，而是要执意的体贴你自己的意思。有一次有一个少年，那个年轻官来找耶稣，这个年轻官少年得志，不但事业上有成就，他也遵守在宗教信仰上也是有很大的这个成就。他问耶稣如何得永生，耶稣就对这个少年官说什么，变卖你一切所有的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你还要来跟从我。那这个少年人因为他有很多的产业，他听了耶稣的话之后呢，他就忧忧愁愁地走掉了，他不跟从耶稣了，他走自己的路了，他体贴自己的意思，他不体贴上帝的意思。我问你，这个少年官的己大吗？他的己太大了，他的己导致了他只体贴自己的意思。今天有太多太多这样的基督徒，我们一边做基督徒一边体贴自己的意思，而不是体贴上帝的意思。那我告诉你，你是被呼召来舍己的，舍己是我们一个共同的这个的呼召，舍己是我们跟随耶稣基督看得见的一个标志。那别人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舍己的那个的所做的这些的行动。耶稣要我们舍己，是要非常的强烈的否定自我。耶稣要你很强烈的否定你自己。我问你，你敢不敢强烈的自我否定啊？你愿不愿意强烈的否定自我的那个自由？你肯不肯强烈的否定自我性取向呢？你要不要为了主的缘故强烈的否定自我的那个感受？即非常注意，只是你的感受，你的感受，你的感受，但是你为了主的缘故，你愿不愿意很强烈的否定这个感受？你是否顺为了顺服上帝的意思，强烈的自我否定自己的意思？我们要强烈的否定自我，这是舍己，否定你里面那个己的那个声音。你要大声向你里面的己喊，我要否定你的声音，我要否定你的声音。这个在文化中间的己已经成为了阻挡抵挡上帝旨意的力量。为什么己成为了抵挡上帝的力量呢？因为即使你不愿意体贴上帝的意思，即使你只体贴自己的意思，一个只活在己的意思，自己的意思里面，你那么你就是对上帝公然的那个反抗了。这种的反抗使你有可能永远的被丢在地狱的火湖里面的原因，除非你悔改，除非你舍己。所以
自我即是非常可怕的，因为它带来的是毁灭性的，它领你去到一个灭亡的那个结局。如果不舍己，自我和己是毁灭性。 这就是为什么耶稣说你要舍己。己的源头是撒旦，但是这个己因为罪已经在里面转化成为你每一个人自己的己了，所以这是你的己。这就是为什么耶稣责备彼得，撒旦推我后边去。第二方面，我们看己那个终结散掉。我们一起来念这一节经文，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散掉生命，凡为我和福音散掉生命的必救了生命。己本是有限的，己也是很狭隘的。一个人爱己，那么这一个对自己的爱是很有限的，是吗？一个人爱己就是救自己的生命，凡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所以呢，爱己的结局是死亡，这个死亡是永远的与上帝分离，但是呢却是永远的与撒旦同在地狱的那个火湖里面。地狱本来是为着那个犯罪的天使所预备的，撒旦就是犯罪的天使。这个犯罪的天使在犯罪之前非常的爱自己，他要自己到疯狂，他爱自己到疯狂的一个地步。他说我要坐在上帝的那个高位。哇，厉害不厉害啊？爱己爱到这样走火入魔，哎，坐上帝的那个高位。那最后上帝就把他从他的自己的面前把他给赶了出去。从那个时候起呢，上帝就为人为他预备了这个地狱的火湖，他的结局就是在地狱的火湖里面。那撒旦呢，他知道爱己的结局是地狱的火湖里，他是最怕寂寞的。撒旦真的很怕寂寞，他怕自己一个人孤零零的在地狱的火湖里面直到永远。所以呢，他就诱惑世人犯罪，他自己怎么样的爱己，他也照样的教导罪人怎么爱自己。这样将来就有许许多多爱己的人跟他在地狱里面直到千万年。有一次呢，有一个人睡觉的时候呢，被主耶稣带到天堂和地狱里。主呢就先把他带到这个地狱里面，地狱的场景是怎么样子的呢？哦，他看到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圆桌，这些在地狱里的人呢都坐在这个大圆桌的面前。这个圆桌上面呢，我摆满了许许多多可口的这个食物。哇，有什么啊？你们自己想象了哈。啊，新加坡有很多好美味啊，猪脚醋啊，东坡肉啊，什么一大堆的啊，潮州卤鸭啊。哇，啊，这个圆桌上摆满了这么好吃的这个菜，哇，让人真的是垂涎三尺啊。可是呢，这一个人他注意仔细的看了一下，这些在地狱里的人的一个一个都是皮包骨，哎，有没有搞错啊？桌面这么多的美味，但是个个都是排骨鲜呐，啊，为什么排骨皮包骨啊？因为圆桌太大了，每一个人呢手上呢，神都给他们了一双呢长长的筷子。这个地狱里的这个筷子呢，不是你吃饭的那个筷子那么样的短，我们平常用的那个筷子呢，不是太长也不是太短，是吗？刚刚好啊。所以你知道标准的这个的筷子有多长吗？嗯，你不知不知道啊？标准的筷子多长啊？多长啊？是7寸6分呢、啊，7寸6分，大概是26厘米的那个长。
那为什么筷子的长度是七寸六分呢？因为我们中国人说嘛，人有七情六欲，你看七情六欲，所以我们拿筷子的时候，哇，就在表达我们人里面有七情六欲。现在这个地狱里面那个筷子呢，已经是超过了七寸六分了。如果筷子的长度超过了这个的七寸六分，人就很难吃到筷子夹到的东西。我要吃东坡肉，我夹到了这个东坡肉了哈，但是呢，东坡肉是永远没有办法进到我的口里面去，因为筷子太长了。地狱里面的人太爱自己，个个都是爱己，每个人都爱自己，在圆桌面前只爱自己，人只想到自己，他们永远就没有办法吃到自己要吃的。这是爱己的命运，他们要散掉自己的生命。过后这个人又被主带到天堂去，他来到天上，天使的这个场景跟地狱的这个场景呢一模一样的，也是大圆桌，也是长筷子，但是呢这个人仔细瞧一瞧，哎，这些坐在圆桌旁边的人呢，个个都是俊美肥胖，个个都是像蛋椅里那样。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彼此的喂养呢。对面的人喊着说，哎，老兄，我要吃梅菜扣肉，哎，哦，这个人就夹了梅菜扣肉往他的嘴里面塞。哇，天上的这个饭桌面前不是爱己，而是什么舍己啊。啊，你说当然不卫生了，啊，那不要紧了，这个不是重点。地狱里面的这个饭桌只有爱己，没有舍己，这是天上和地底下不同的那个场景。爱己舍己是地狱与天堂今天的写照，爱己永远是没有出路的，这是朝向死亡的路。所以呢，文化永远的没有出路，文化的路只能指示人类走一条灭亡的路上，人类靠着哲理宗教也是灭亡的路，这是我们人类的可悲。文化宗教哲理没有办法为我们人类指出一条永生的路，这就是为什么耶稣基督来到了人间，在人间达到了这个最顶峰的时候呢，给我们人类指示了一条的出路，这条的出路就是舍己，舍己是爱己的出路。耶稣先舍己，他是全世界第一个活出舍己的人，他是全世界第一个不爱惜自己生命的人，他愿意舍掉自己的性命，因为他舍己，他也要跟随他的人舍己，这是唯一救自己生命的那个方法。撒旦最怕人舍己的，这就是为什么当耶稣预言自己要受难和复活的时候，他既然借着他最亲近的这个彼得门徒彼得的口要不要他舍己。撒旦不怕你爱己的，你的工作，他的工作始终如一的，几千年以来他的工作就是要使人爱自己。他会对你说，哎呀，这个月一个月进洁癖按摩一次不要紧的，这样爱己是可以接受的啊，但是我不是太鼓励你去按摩。为什么呢？因为当一个人按摩一个人的时候，我们不知道这个人身上有什么灵传进到你里面去。如果鬼能够在使徒行传里面，这个鬼跳进 jump on， 圣经说是跳，从一个人身上跳到另外一个人的身上去，那当这个人在按摩你的时候，这个他身上的灵是不是也一样的 jump on 到你的身上去？许多按摩的人哦，我看他们真的是很肮脏的，这些女孩子
个个都是在那边外面抽烟，里面拜了很多东西，里面他们还做什么呢？啊，他们还有一些给他们按摩的是成千上万的人呢，你知道吗？当你还没有被他按摩之前，他已经按摩了千百万的人，千百个的人，很多东西的灵可能会一直从他身上传 jump on， 这是很可怕的。所以我活了大概今天53岁，还没有一次给人按摩过，只有我太太按摩我，那是可以的啊。我知道他身上我们是干净的，你要按摩哈，好，给你爱人按摩吧，彼此按摩，那是最安全的。撒旦对你说，你一个月进戒逼，胡吃胡喝一次，小事一桩，爱自己没有错的啦。你一个月做一次指甲来爱你自己是可以接受的。撒旦对你说，你看你的身材这么棒，你多买几件 Gucci 的这个衣服来爱你自己是没有错的。今天的世界给你有很多机会来爱你自己的，世界不断地给你机会来爱你自己。如果爱己的机会多，舍己的机会 也就相对的减少下来了。一个像新加坡经济非常发达的社会，每一个人平均的那个年收入是大概8万美金，这是2022年的这个数字，2023年大概是11万美金呢。这是跟其他亚洲的国家来说来比较的话，新加坡是佼佼者，新加坡是全世界排名第4富有的国家，全世界嘞。跟世界来比是第4耶，你们真的很幸福啊！啊，纯亚洲是什么？是第1的，最富有的。你知道新加坡的一半的用手机用户的那一些用户哈，拿的是这个苹果智能手机，而这个 Android 安卓的用户只是占了29%而已，你看到那个差别了吗？2027年，当第一代的这个苹果手机出来的时候，我也出了一只第一代的这个苹果手机。有一个会友，他看到我拿了这个苹果手机，他就大声的宣告：“哇！”他说：“我那时候是牧师啊，李牧师你哇，他拿李牧师拿 iPhone 手机咯，哇，那个会有啊，他那时候只是拿了这个 BlackBerry 的黑莓手机，有亲友吗？有没有拿过 BlackBerry 的？哦，2-3年之后呢，我换了苹果的第5代，然后呢，一直到2017年，我换了这个苹果第8代的手机，所以。”这个是我苹果第8代的手机，这只的手机我用了大概7年了。今天苹果的手机已经发展到了第15代了，所以从2007年苹果第一代手机到今天2023年第15代的苹果手机，我一共只用了3只，就表示我不跟随这个世界的潮流，我舍己。每一年的苹果出新手机，许多人就以新手机来爱己。在新加坡这样的一个社会里面，爱己无冤之疑的是新加坡基督徒所面对的一个灵性最大的挑战。灵性好的基督徒取决于你爱你的舍己，灵性不好的基督徒取决于你怎么样来爱自己。所以弟兄姐妹们，爱己要把我们引进到散掉我们自己的生命，你越爱己，你散掉的生命的那个机会就更大。弟兄姐妹们，唯有这个舍己能够致死这个爱己，不要爱己，
不要爱自己，要舍己。人如果对你不好，不要难过，不要在乎别人对你的评论，不要爱己。夫妻如果任何一方做了亏欠任何一方，不要爱己太多。是的，是他的错，没问是他的错，但你不要耿耿于怀。婚姻中要学习舍己，每一个人际的关系里面都要舍己。如果有人打你的右脸，你也把左脸转过去任他打。夫妻彼此的关系就是要放下权力，舍己，舍己，不要爱自己。你太爱你自己的话，你的婚姻可能就出问题。你应当要爱对方。舍己是强烈的否定自我，我们不是要跟着自己走，我们是要跟随主耶稣基督走。耶稣基督走在舍己的 路上，他放下做神儿子的权利，他放弃使石头变成面包的权利，他放弃有枕头睡觉的这个权利，他强烈的否定他的特权，最后他放弃不上十字架的权利，他也放弃下十字架的权利，因为他的舍己，他在十字架上就完成了拯救我们罪人的工作。我们可以借着他的十字架上所留下来的宝血来洗净我们一切的罪。所以感谢上帝，舍己是出路，舍己是唯一一条的出路，舍己是生命，舍己是生命。你爱己机会有多少，那么你要今天要对你说，你这个舍己的机会要多少，你怎么样呢？过去甚至前一秒你是怎么样的爱自己，那我要对你说，你从现在开始你要舍己，不要太爱自己，因为这不是来自于上帝的。我们同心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在耶稣基督里面只是给我们这条的出路，舍己。主啊，世界教我们要爱自己，但是你的话却是对我们说要舍己。主啊，帮助我们这里的每一个的基督徒夫妻，我们父母儿女，我们都学习舍己，让我们不爱自己的意思，而是要爱体贴上帝的意思。求你的旨意在我们中间彰显伟大，祝福我们的教会每一个弟兄姐妹们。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